想象一下，太阳即将爆炸，或者一颗能摧毁行星的小行星正在朝我们的方向飞来，或者你只是想让整个星球在宇宙中尽情畅游。好吧，系好安全带，让我们驾驶地球号太空船离开太阳系。如果要让地球摆脱太阳的引力，我们需要做些什么呢？哪些独特的想法才能最高效地实现这一目标？为什么你需要几乎摧毁地球上的一切才能使其实现呢？这就是我们的设想。如果我们把地球变成一个太空船，将会发生什么？人们把我们的家园称为太空船地球并不奇怪。这个巨大的物体携带着80亿人类成员，以每小时108000公里的速度在太空中航行，并配备了一些令人难以置信的氧气、水和食物生产系统。但是，年复一年的围绕太阳沿着同一方向运动，会变得有点乏味。如果能有一种方法使这个几乎有6000万亿公斤重的船只的速度提高到每小时15万亿千公里，让它永远逃离轨道和太阳系，那该有多好！我们将尝试一些传统的方法，以及一些也许会让你惊讶的方法。希望在这个过程中，我们不会彻底摧毁整个星球。最明显的方法是使用如今最广泛使用的太空船推进器——化学火箭。发射一个重达500公吨的火箭，由化学反应启动，可能需要使用多达112公斤的燃料。所以，要使地球脱离轨道所需的燃料量将是超乎想象的。为了摆脱太阳的引力，你需要数以10亿计的火箭来提供推力，而为这些火箭功能将需要大量的材料，以至于我们的星球几乎会消失。但是，如果最终只剩下地球初始质量的15%，这样的努力是否值得呢？聚变火箭是另一种选择，但目前仍处于研发阶段。地球的旅程将由与我们太阳相同的过程驱动。聚变火箭将依靠将2个或更多个氢原子聚变成氦的核聚变过程，至少聚变火箭的效率将是化学火箭的2倍，使前往火星的太空任务时间减半。而从地球到木星的旅程可能只需2年时间。尽管效率更高，但要移动像地球这样大的物体仍需要大量燃料。好在，如果氢是你唯一的燃料来源，至少在太空中它将广泛可得。离子引擎是另一个可以推动地球号太空船的强有力竞争者。只要你不介意采用缓慢而稳定的引者通吃的策略，静电离子引擎通过加速正离子并以高速喷射它们来工作。与化学火箭相比，一个离子引擎提供的推力约为其10倍，而化学火箭只能燃烧几分钟。离子引擎可以持续数月甚至数年。当然，代价是加速较慢，但最终地球将达到我们需要逃离太阳束缚所需的速度。太阳帆也许是推动地球穿越星系所需的传统可再生能源来源。想象一下，你能够利用太阳能推动巨大的太空船。太阳帆的原理与船上的帆类似，只不过它们利用太阳和其他恒星发射的光子的动力，只要光线不断，你就可以持续前进。这是基于2019年发射的光帆2号任务背后的原理。该飞行器使用了一个面积与停车场差不多大的帆，并在1个月的持续阳光照射下达到了航空喷气机的速度。但要记住，光帆2号的质量仅为5公斤，并且只是试图保持轨道。想象一下要移动整个地球需要多大的帆面积，而且随着光子的减少，你将面临失去速度的风险，因为在恒星之间，光子的数量越来越少。所以，也许光线不是你希望用来推动地球穿越宇宙的主要燃料源。引力弹弓是另一种可行的选择。你可以利用太阳系中其他天体的引力，如行星、小行星或彗星，来推动我们庞大的太空船。通过绕这些物体进行弹弓式飞行，你可以增加、减少或改变地球的速度和方向，正如旅行者2号探测器用于逃离太阳引力并离开太阳系的方式。但要实现这一点，你需要首先将来自太阳系外部区域的大型岩石物体偏转到地球附近。当这些物体接近时，它们的轨道能量将减小，而地球的轨道能量将增加，使我们离太阳更远。但要使此方法奏效，这些物体需要几乎擦过地球大气层，并且它们需要足够大，甚至可能比数百万年前撞击地球并导致恐龙灭绝的物体大上1000倍。因此，虽然这是增加地球号太空船速度的另一种好方法，但一点小小的错误可能导致每一个乘坐的生命的死亡，无法享受旅程的乐趣。感谢您观看这个视频，我们希望这些信息能激发您的好奇心，并让您思考我们生活在其中的世界。如果您喜欢这个视频，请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并与您的朋友和家人分享。让我们一起探索这个充满奇迹的宇宙吧。再次感谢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